月7号才解禁，就有学生上课的时候没有戴口罩，而且咳嗽一整天，结果导致全班有15人都有上呼吸道感染。解禁第6天，高雄某中学就爆发群聚感染，而且出现发烧、咳嗽等呼吸道感染症状，就怕可能是新冠肺炎。卫生局人员紧急召开记者会说明，基本上是出现了上呼吸道症状。比较遗憾的是，根据学校的转达，在当下他没有戴上口罩。中学学生出现发烧、咳嗽、喉咙痛、呕吐等症状，疫调15名学生的旅游史、接触史有无高风险的接触者。卫生局说没有异状，而中央流行指挥中心则说可能是流感或是腺病毒，但有可能短时间内造成这么严重的群聚吗？我们的监测状况是还没有这样的情形出现，但是呢，也可能在比较年轻的族群有不一样的一些个体的差异，在这个部分我们还是谨慎积极的在掌握当中。针对新冠肺炎，通常是下呼吸道感染，流感跟腺病毒则是上呼吸道，两者症状相似。目前检体送验，最快得等到6月14号结果才会出来，但还不能排除是新冠肺炎的可能。只是7号解禁后，9号指标个案出现咳嗽就医，11号同班同学有5人开始发烧咳嗽，12号更直接暴增到9人，一共15名学生出现呼吸道症状，时机敏感，也让卫生局预计让该班学生停课1周。整起的群聚事件感染的规模相当的大，因此先以停课作为优先的考量。他们连续超过1星期零本土，结果高市爆发学生疑似呼吸道群聚感染，尽管还没确认是否为新冠肺炎，但民众防疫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。TVBS 新闻，李志是刘璇 ，S 小组高雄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